大家好，我是云爸。我平常除了写三 G 之外啊，我也是个男人，我也是有生理需求的。不是啊，我是说，我也是需要刮胡。那厂商有跟我说，目前在 Costco 有卖那个便宜的刮胡刀，所以我就带大家来看一下 Costco 这边便宜的刮胡刀到底有多便宜。那我现在在 Costco 的门口，这里是综合的 Costco。今天人潮不知道多不多。好，那待会见。有试刮，对啊，这一款是芦苇保湿的凝胶盒，有没有？对，这个我看绿色这边，哦，它一小格一小格，白色就是它的芦苇维他命 E， 就是你沾到水，它会释放滑滑的保湿，那你刮起来很滑顺哦，刮起来很滑顺，对啊，要不要试试看？它现在就可以刮吗？对啊对啊，刮就送哎，刮就送哦，对啊，送一整盒吗？没有，就送。刮的这个送给你了，啊，你如果家里有这个刀架，或是你要带一组回家都可以。哦，好啊。市价的5到6折哦，我们是一组599的，一个刀架，7个刀片。好，啊，原价是多少？它就它原价外面比较贵啊，外面上那个你好事多的网站了，它这个8个刀片就659了。哦，是哦。嗯。对对对。哦，所以。所以它是等于送你刀架哦。所以现在在这边。刮就是就会送、啊，然后这一组还是六折，对对对，五折还是六折，对对对，5到6折，五到六折。外面是这个一个刀架，两个刀片，那是359嘛，嗯，啊，四个刀片499嘛，嗯，对，是很优惠，很优惠啊。这个两个有什么差别吗？这个是4刀的，四刀的，组成4刀。好好，那我要试刮看看。好来，这个是芦荟，这边这边，这边是芦荟，对，白色一格一格这个。那这个呢？那个是那个导流护肤，就是你对，帮你个就是可以让你的皮肤比较拉平一点，好光。嗯，好是吗？对对对。留了两片。沾这样子我拍不到你们的脸。哦，这么厉害。哦，滋润滑顺，然后它可以持续保湿哦。刮完之后脸部不会紧绷哦，然后你说这边可以拆下来，你手按住蓝色的地方把它掀开就好了。哦，嘿嘿嘿，对，它就是一个精修掀盖。哦，那这样可以干嘛？我们这第一刀这边都可以修鬓角人中。哦，这样修。哎，比较细部。哎嘿嘿，修脸。这样子。对对对，第一刀你就是可以要拿锤子的。哎，好方便哦。它有两种，对，都是拿着盖起来。因为大面积的话就这样子。如果要修细部的，你就把它掀开，然后再合起来。好。哦，你我们冲水的话，你就这样子冲就可以了哈，冲冲。那这个晾干，啊，这个一格一格，这个不要沾到水了，就会晾干哈，它不会一直流失哦，不然你沾水就滑滑，一直就流就不见了。对，那我们提醒的是白色这个变成透明的，完全没有白色的话，你就是。要换刀片了，我帮你洗一洗哦，那帮你装起来。我看我刚刮了多少胡子，很多呢。哇，这是你爸爸的结晶，所以刮完这个刀送刀头。对对，哦，送刀给你看。哦，也卫生了。家里有任何舒适牌的哈，这个5刀片的刀架都可以使用哦哈。哦，所以每个人来这边试用都会送一个刀头。对啊，今天刚好有试刮的活动啊。哦，好棒哦。对，就试刮。送给你刀片，如果你喜欢，也可以带一组回家。好，超值啦！拜拜。就是好舒服的包装。所以，五刀片的599，对对对，然后4刀片的499。那是它有9个刀，开机是5折。好划算，超划算。都可以带一组哦。好，阿姨，谢谢哦。